当某一天人类跨过山河大海，又跨过人山人海，终于在宇宙中找到了一颗宜居星球时，却发现星球被猩猩统治，土著人类被当作奴隶宠物贩卖饲养。这就是小敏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电影《决战星球》。未来人类已经进入了宇宙时代，地球已经无法再支撑如此多的人口，所以需要前往宇宙寻找合适居住的星球。为了安全，人类开始训练猩猩代替人类驾驶飞行器完成一些简单的工作。这里是外太空，宇航局正在此执行任务。突然，整个宇宙飞船的灯光开始闪烁，原来前方遇到了超大电磁风暴。船长决定派遣一艘小艇前往调查，直接派宇航员前去无疑代价太大。船长决定派遣接受训练后的大猩猩前去执行任务。此次任务挑中了大卫培养的大猩猩培利克，可大猩猩培利克驾驶的小船在宇宙中还没飘荡多远，它的信号便中断，母舰与其失去了联系。大猩猩的训导员大卫十分痛心，决定去把猩猩培利克带回来。他瞒着长官擅自发动飞行器，不顾威胁地冲进了电磁风暴中。风暴中，大卫发现了大猩猩培利克的飞行器，可不曾想一种神秘的电磁波直接将飞行器卷走。就在大卫疑惑之际，他的飞行器同样被电磁波击中，飞行器瞬间被击毁，直直地向一个陌生星球坠去。在毁坏了大量树木后，砸入一片小湖中，大卫艰难地从飞行器内逃生。刚到这片陌生的土地上，大卫就碰到身后有一大群人正在狂奔，这些人的着装就像野人，大卫不明所以，也跟着逃窜起来。此时大卫身后传来一群大猩猩的吼叫，这群大猩猩与人类相似，而且他们竟然在抓捕四处逃窜的人类，看起来行动敏捷，训练有素。让人诧异的是，猩猩还能开口讲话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容不得大卫思考，他们就已经被猩猩们包围了。之后大卫和其他人一起被锁进了囚车里，这群猿人身着盔甲，高骑着大马，面目狰狞。大卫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幕，随着牢车，大卫进入了猿人所统治的城市。这里猿人遍布，行为与人类极为相似，抽烟喝酒烫头，还会街头篮球，这分明就是个有文明的猿人王国。大卫一路被带进了一处庄园，原来逮捕他们的是一位奴隶主，而人类就是奴隶商品。一个贵族的女猿人前来挑选宠物，人类小女孩便被当作商品给挑走了。这个小女孩算是幸运的，其他的人类被关押进牢房，身上还会烙下奴隶印记。这群猿人似乎极为厌恶人类。此时从远处跳来一个女猿人，她名叫伊芙琳。伊芙琳极为心善，她见不得奴隶主如此虐待人类。伊芙琳的父亲是这片地区的统治者，奴隶主也不好将其驱逐。大卫看在眼里，趁机挟持了伊芙琳。伊芙琳感到惊讶，这个男人居然敢反抗。大卫低声对伊芙琳说道，一定要帮帮他。伊芙琳眼神温柔，向奴隶主表示他要买下大卫和大波妹。就这样，大卫和大波妹以仆人的身份进入了伊芙琳家的庄园里。这天恰巧一场晚宴将要在庄园内召开，猿人的大将军西德将会拜访庄园。西德个子不高，但面貌异常的狰狞丑陋，他非常痛恨厌恶人类。西德野心勃勃，他想让伊芙琳的父亲交出军权，到时他将领兵杀掉所有人类，因为人类繁衍极快，长此以往恐怕会颠覆猿人的统治。但碍于伊芙琳的眼神示意，伊芙琳父亲并没有答应西德的请求。其实伊芙琳父亲也希望猿人和人类可以和平共处。西德知道伊芙琳将会是他一统猿人国度的绊脚石，他想用真情打动伊芙琳，但伊芙琳不为所动。西德很气恼，伊芙琳爱人类居然胜过爱他。此时手下来报，有两位猿人发现了一处神秘的地方，西德便跟着两个猿人的脚步来到了一处沼泽，这里正是大卫从天而降的地方。西德眼里透露着诡异，从天而降的东西难道是……这让他想到了父亲曾经给他说的警示，要他小心从天而降的人类。为了让消息不泄露，西德残忍地将两位猿人杀害，丢进了湖中。庄园内被关起来的大卫趁猿人不注意时撬开了牢门，并且还放出了其他被囚禁的人类。他们一路逃窜，甚至从普通猿人家中经过，直至惊扰了贵族的女儿。守卫的士兵最终发现了逃跑的人类，立刻紧急集合。街上全是猿人，大卫带着众人无路可逃。此时伊芙琳站了出来，他称有一条隐蔽的小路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出城。大卫眼神坚定地盯着伊芙琳，希望伊芙琳能够帮助他。伊芙琳被大卫的气质所折服，这是此前人类所没有的。他心甘情愿地带着大卫一行人逃生，甚至不惜背叛自己的父亲。但很不幸的是，守卫的人员仍然发现了逃窜的人类。最后，大波妹的父亲手持火把朝猿人军队冲去，他牺牲自己为其他人逃跑争取了时间。军中统领泽塔向西德汇报了伊芙琳带着人类逃跑的事实，但
艾希德却故意扭曲事实，说是狡猾的人类挟持了伊芙琳，这样伊芙琳的父亲必然会把军权给他，让他去救伊芙琳，到时候就是人类灭亡的时候。逃跑后的大卫先是来到了沼泽，从飞行器内取回了武器，并且还知道了一条常识，那就是猿人都怕水。之后大卫利用手枪迫使追来的奴隶主放弃了抵抗。伊芙琳的追随者泽伊见大卫手中的武器威力如此之大，便将其破坏，他担忧大卫会凭此颠覆猿人的统治。大卫很无奈，但也没有办法，现在联系到母舰发出求救信号最重要。当大卫拿着手中的信号器，信号器竟然联系上了母舰，母舰已经降临到了这个星球。有了方向，大卫带着大家赶紧出发。庄园内，希德向伊芙琳父亲谎称伊芙琳被人类挟持，鼓吹人类恩将仇报，是时候向人类开战了。伊芙琳父亲为了女儿的安危，只好将军权移交给希德，让他带领大军救回伊芙琳。但在此之前，希德收到了父亲的召见，原来希德父亲将要去世，临终前他告诉了希德所有秘密。在很久之前，猿人的祖先莫西斯创造了猿人的盛世，而莫西斯的由来也是从天外降，那个降落点被称为禁地，那里有着猿人起源的秘密。在莫西斯之前，领地其实都是属于人类的，人类具有先进的武器，希德家族此前就曾发现过一支手枪，警告希德一定要小心天外来人。说罢，希德父亲便去世了。而此时大卫一行人的目的地正是禁地，现在他们已经来到了禁地外围，可禁地入口内有一大群猿人把守，这该怎么办？大卫思来想去，决定利用猿人怕水这个弱点，想了一个疯狂的主意。他暗中偷取了猿人的战马，一路放火，直接从猿人军队中冲了过去，利用高大的战马将他们带到对岸。但中途伊芙琳不慎从马背上摔落，大卫的战马也被猿人绊倒，大卫只好奋力向前逃跑，抱着伊芙琳向河对岸游去。岸上的猿人不停地扔火把阻止，但大卫带着伊芙琳仍然成功逃脱。大卫骑着战马从猿人军队中穿过的消息很快传到了希德耳中，希德觉得耻辱，四处发泄，最后集结军队浩浩荡荡地向禁地进军。面对这群来势汹汹的猿人军队，大卫究竟该如何面对？大卫本来寄希望接受到信号的母舰，可当他逐渐靠近信号发送区，映入眼帘的却是一片残骸，看腐朽的程度至少经历了千年。所幸飞船是核动力搭载，即使千年过去也仍然可以发动主机。大卫从屏幕上目睹了飞船此前的经历，原来大卫在穿越电磁风暴时时间跨越了千年，母舰为了找回大卫不慎在此处坠落，之后飞船上的猩猩们发生了突变，反过来将船员全部杀害，而莫西斯正是带头叛变的猩猩首领，船员都死了，母舰都变成了遗迹，大卫最后的希望破灭了，这让他还怎么回去？且此时猿人的军队也逐渐逼近，面对众人翘首以盼的神情，大卫决定先行度过此次难关。他发现飞船还有部分燃料没有消耗，于是他又灵机一动，真长了个聪明的脑袋瓜，他派遣几个勇敢的战士在前方诱敌，当希德发起第一波进攻时，将希德军队引到飞船发动机旁，大卫趁此机会点燃发动机，随后气体猛烈地燃烧起来，产生巨大的冲击波，导致猿人先锋军伤亡惨重，人类再趁此发动突袭，与猿人军队展开了生死的较量。可惜最终人类依旧不敌，伊芙琳的护卫泽伊被猿人统帅泽塔击杀，大卫也被希德控制。就在此时，一个飞行器从天而降，所有人类和猿人都停下了动作，从小飞船上下来的竟然是大卫饲养的猩猩培利克。猿人对猩猩培利克俯首称臣，停下了进攻，他们把培利克当成了他们的祖先。培利克完成任务后自主的要进入笼子里，疯狂的希德却行动了，他趁大猩猩进入飞船时将其重伤，甚至还将大卫的枪抢走，所幸大卫足够聪明，他将希德困在了飞船舱内，最后得道多助失道寡助，所有支持希德的人都倒戈了，因为人类和猿人都希望和平共处。自此人类的危机彻底解除，而猩猩培利克的飞行器内还记录了回地球的坐标。与伊芙琳亲吻又与大波妹亲吻后，大卫决定冒险返航，毕竟他不属于这个地方。驾驶着小船，大卫终于回到了地球，又是一场紧急迫降，可当他降落到地面上，映入眼帘的竟是希德的雕像。这个星球的文明的确是现代的，但统治者竟然还是猿人。至于为什么猿人能统治地球，小米我真是没看懂，可能被关在船舱里的希德逃了出来，彻底消灭了人类。总之不同种族之间很难维持真正的和平，可以预见那个星球上的人类与猿人必将还会兵刃相见。我是爱讲故事的小米，咱们下期再见。